妇人拦住远警，在大街上扯开嗓门，要求撤销红线违规罚单，因为自己并没有影响到交通。说得理直气壮，自己不但没有影响交通，还停在红线内，应该没有违规。这样的逻辑，连路边的民众听了都搞混了。里面到底能不能停车啊？我不想，我也不会开车。可是警察来开单应该是不能吧？其实这已经不是妇人第一次在这里停红线被开单，但他似乎发不怕。民众就认这个七块可能他的空间够，他所以说认为说我没有压到线。这个错误的观念，对红线有错误观念还不止如此。根据交通局裁决处统计，红线陈情案中最常见的就是跟妇人一样，认为停在红线内没有压线，不影响交通。但事实上，只要停在红线就是违规。比较离谱的，还有约一成的民众误以为入夜后红线变白线，可以自由停车，等到被开单时还觉得政府抢钱。但如果是机车被移动，因此压到红线被开单，则要自己举证申诉。所谓的红线就是禁止临时停车线。在全时段是禁止停止停车，红线基本上就是全时段禁止停车，只要把爱车停在红线内外，不管有没有压线，那就只能等吃罚单。记者朱玲珑、张良浩，基隆报道。